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翟，又见面了。小月呢，今天又出去打麻将去了。然后呢，是什么情况呢？都说了是吧，这个家丑不可外扬。但是呢，前期做的事情，这个小月做的事情呢，不说出来呢，我心里面真的是不舒服。要不然呢，人家还以为是吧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是我做了什么对不起他的事情，是我呢啊，得罪他在先。其实呢，不是这个样子的。他最近呢，不是一直跟我说是吧，损坏他的这个名誉什么的，我上次我都说过了，我没有损坏他的名誉，我一切呢，我都是实话实说的。他在我们家呢做了很多的丑事，做了很多就说这个不可饶恕的事情。以前的话呢是没有那么重，所以说呢我就没有说。今天呢我就把心里面想说的话呢，我就全部彻底的说出来。是什么情况呢？他说啊，我啊。就是说损坏他的名誉，说我呢是吧，跟就是说前任啊纠缠不清的，然后的话呢是吧，还转移财产，其实呢这一切都是子虚乌有的事情，这个呢到后面我再解释，我先说一下他的问题啊，什么叫家丑不可外扬呢？就是说是吧，家中的丑事不想对外面说，但是呢他所说的事情呢，我今天呢我不吐不快，他说我啊跟前任藕断丝连，其实呢这个东西呢没有的事情。我跟小琴哪怕啊在一起也是，就是说是跟他离婚以后，哪怕现在呢也没有什么太多的瓜葛，倒是他啊背着我是吧，偷偷的呢，对不对？跟别人联系，然后的话呢去外面打麻将是吧，也认识了很多，就是说啊那些麻将桌上的朋友啊，那些就是说天天啊在外面是吧吃喝玩乐的朋友啊，好吃懒做的朋友啊，倒是他呢，对不对？夜不归宿。然后的话呢，啊，没有什么家庭责任感，也没有做到一个就是这个做妻子的这个责任呀，跟这个义务啊，这是第一点啊。还有第二点，他的钱呢，是吧？他不给我花，儿子呢，他有时候心情好，他会给花一点，他拿去给谁花呢？他自己花啊，他娘家的人花，还有呢，他喜欢看的顺眼的人花，相当于就是说拿了我的钱去给人家花。你说这种事情对不对？有几个人受得了？我赚钱已经够辛苦的了，赚钱呢就想为这个家庭过得好一点，但是呢他一直都是说不为这个家庭付出的。还有一个最重要的事情，他说我跟前任藕断丝连，这个东西我已经说过了。相反呢是他啊跟那个前任藕断丝连，很早以前就说在跟我在一起的时候啊。然后呢，她就谈过一个男朋友，后面的话呢，分手了，分手了有就是大半年的时间，估计呢才跟我在一起的。以前呢，啊，嫁给我的时候他就说过了，一直没有联系了的。后面呢，不知道是在什么时候，估计呢过了挺久了，那时候呢我大儿子已经出生了，然后的话呢又联系上了。那个男的呢是在广州那边工作的。具体呢做什么工作呢？这个东西呢我不是特别的清楚，因为的话呢啊我没有说去刨根问底的去问他这个问题，但是呢我看了一下聊天记录以前啊，反正呢就说是不是希望小几月就说是吧去外地去找他干嘛的，或是说他有时间过来怎么的。那时候呢我们还没有离婚啊，我们呢还没有闹到这个地步，相当于来说呢是还有这个啊。回旋的余地，还有这个就是说重新复合的可能。那时候呢，他没什么问题。就说自从离了婚以后呢，问题就来了，问题就很多了。然后的话呢，经常啊出去打麻将，你看有时候半夜才回来，有时候呢凌晨才回来，你也不知道他是去干什么去了，也不知道他去见谁去了，更加不清楚他的行踪，不知道呢是吧？他是跟什么样的人在一起？这种事情对不对？我本来我都懒得说，我也不想说，但是呢，他一直说我对不起他，说我的话呢是吧？犯了什么不可饶恕的错，犯了什么滔天大罪呀？相比于他做的事情，我什么事情我算是小的了吧？我赚钱是我是吧？然后呢，其他事情煮菜做饭也是我，像这个样子，你说顾不顾家看得到的呀？那这么多年啊，如果说我不顾家，那谁煮饭做菜呢？那不是饿死了？对吧？所以说呢，他就是恶人先告状，想倒打一耙。